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佛说大乘无量寿庄严精进平等觉经，法会圣众第一。如是我闻，一时佛在王舍城提督觉山中，与大比丘众万二千人聚，一切大圣神通已达，其名曰尊者交钱如，尊者舍利弗，尊者大目犍连，尊者迦叶，尊者阿难达，而为上首，又有普贤菩萨、文殊师利菩萨、弥勒菩萨及贤劫中一切菩萨，皆来集会。得尊普贤第二，又贤护等十六正士。所谓善思维菩萨、慧辩才菩萨、观无著菩萨、灯花菩萨、观音菩萨、法藏菩萨、至上菩萨、即根菩萨、信慧菩萨、愿慧菩萨、将相菩萨、宝音菩萨、中住菩萨、智行菩萨、解脱菩萨，而为上首先共尊修普贤大师之德，具足无量行愿，安住一切功德法中，得布施方行前方便入佛法藏，究竟彼岸愿以无量世界真等正觉，舍都率正王光即为出家苦行学道，若是世现顺世坚固，一定会力相互磨的微妙法尘最正觉，天人归养行转法轮，常依法印结诸世间破烦恼，成败诸欲界起作垢污显能千百条，众生天妙离诸功德是菩提，以诸法要救了三苦生灌顶，接受菩提智慧教，菩萨作阿僧离常喜相应，无边诸行成所菩萨，无边善根无量诸佛行共护念，诸佛刹中皆能实现，一善化之现众一相，一彼相中学无可得，此诸菩萨亦复如通诸法性，达众生相，供养诸佛，开导群生，化现其身，犹如电光烈魔见王，解诸缠缚，远超声闻辟支火地，入空无相无厌法门，上律方便显示三乘，于此中下而灭灭不得无生无灭，出生摩地即得一切陀罗尼门，随时误入华严三昧，具足众十百千三昧诸身常住，无量诸佛于一念境，便有一切佛足的佛便才住普贤，看善能分别众生语言，开化显示真学之际，超过世间诸所有法，因常地住度世之道，于一切万物随意自在，为诸数类作不请之缘，受持如来圣真法藏，护佛种心常持不绝心，大悲悯有心眼，自恋受法眼，度恶趣开善能，于诸众生是若自取，正气复合皆度彼岸，即获诸佛无量功德智慧圣言不可思议，如是等诸大菩萨无量无边，一时来及，又有比丘尼五百人，清净是七千人，清净女五百人，欲界天色界天初见三众悉共大会，大教缘起第三二十世尊为王鹤，以如龙金具，又如明镜引唱标，现大光明数千百，尊者阿难及自是为今日是尊色身出根月日清净光严巍巍宝塔庄严，从昔以来所未曾见，喜得瞻仰身心有限，即从坐起边谈有限，常对合掌而拜佛，言是尊今日若大智定住其德法，住诸佛所住导师之行最胜诸道，去来现在诸佛相念，未念过去未来诸佛，未念现在他方诸
多罗耶。阿耨微星显要方为殊妙难以问为心说一世世间大阿难耶。善哉善哉，我为阿弥力量诸众生故，能问如是微妙之意。一天下阿罗汉毕之佛布施累劫诸天人民愿非卵动之功德百千万倍而已。乃诸天人民一切阿难皆因汝问而得度脱苦。如来以无尽大悲心爱三界，所以出现于世，光成道教，欲证玄门，真实之力难知难见，如幽昙花，心有出现，如今所问多所饶矣。阿难当知，如来正觉极智能量，无有障碍，能于念起诸无量一劫，生及诸根，无有障碍，所以解得如来定慧，救他无知，于一切凡而得至胜自在故。阿难谛听。善知念之五当为汝分别解说法藏因地第四佛告阿过去无量不可思议无量数有佛出世名世间自在王汝因共等正觉明行足善知世间解无上士调御藏天人师佛世尊在世教授世十二界于是人民说经讲道有大国主名世老王闻佛说法欢喜开解真正道与七国兼王行作沙门号曰法藏修菩萨道高才勇者与世昭义世界第一又有殊胜行愿即念慧力增长信心坚固不动修行精进无能广义佛所顶礼常跪向佛合掌即以结陀藏佛发广大愿颂如来微妙色端严一切世间无有光明无量照十方日月火诸天地至真能演绎音声有情各个随力若能现一妙色身普使众生随力愿我得佛清净身法因普及无边宣扬戒定清净门通达甚深微妙智慧广大深如海内心清净绝尘超过无边二趣难速到菩提究竟无明贪嗔皆永无惑性惑王三昧力非彼心生大导师能救一切诸世间生老病死众苦恼伤心不思一切人精进定慧六波为度有情令得度以度智者时常国家令供养恒沙生不如坚勇求成愿当安住三摩地同放光明照一切感得广大清净于殊胜庄严无等伦轮回出去众生类畜生我他说完了常运慈心把有度尽无边苦众生我心决定坚固力为佛甚至能障纵使生死诸苦中如是愿心有自心精进对无法藏比丘说此偈已二百佛我今为菩萨道已发无上正觉之心去愿作佛我为我广宣经法我当奉持如法修行拔诸勤苦生死速成无上正等正觉欲令我作佛时智慧光所居国土教授名士皆闻十方许愿人类来生我国须作菩萨我立誓愿度胜无数诸佛国者灵格的世间自在王佛今为宝藏而说经地有大海一人斗量经历皆属三个人有自心求道精进过之会当正果何愿不如是思维修而方便而能成就佛刹如所修行如是当知清净佛国如应自设法藏百思以红尘非我境界唯愿如来应证便是广眼佛国无量妙刹若我得闻如是能法思维修习是满所愿世尊自在王国之祈祷自愿深广即为先说二百一十亿诸佛刹功德圆净广大圆满之相应其心愿心现于世今先已遂尔十宝藏闻佛所说皆悉睹见其发无上殊胜智于彼天人善乐佛土出妙思维究竟便依其心现者所皆得大愿精勤修守功胜法师修习功德于彼二十一界之佛土功德庄严之事能了通达如意佛教所说佛土
张广义比丘舍受以佛力摄自在王如来所及所礼诸老佛三藏合掌而说法言是正法已成就庄严佛土清净之心佛言善哉清净之心汝应具说令众欢喜亦令大众闻是法已得大善利能离佛刹修行舍满足无量大愿发大誓愿第六唯愿世尊大慈听察我若证得无上菩提真正觉已受其菩萨不可思议功德庄严无有地狱二鬼禽兽人非卵动之所有一切众生以及阎罗罗界三恶道中来生我即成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不复动堕恶趣得是愿乃作佛不得是愿不许无上正觉我十方甚至所有众生命生我皆具紫摩真经色身三十二度大丈夫端正净觉是同一类若行那迦别有何所者不许证我作佛时所有众生生我果自知无量劫时宿命所作善皆能动视彻经之十方俱来现战之事不许正觉我作佛时所有众生生我果者皆得他心自通若不弃之意那由他百千佛刹众生心念者不许正觉所有众生生我国者皆得神通自在波罗蜜多于一念心不能超过一那由他百千佛刹多遍群力供养诸佛者不许正觉我作佛时所有众生生我国者愿离分别诸分之境若不决定成等正觉正大涅槃者不许正觉我作佛光明无量普照十方觉胜诸佛胜于日月之明千万亿倍愿我光明照彻其身莫不爱慈心作善来生我国若不而得不许正觉我作佛时佛众生闻天人如是光明一切无量假令三千大千世界众生悉称缘一百千劫心中计较若难知行量数者不许正觉十方世界无量刹中无数诸佛若不共生叹我名说我功德佛土之善者不许正觉十方众生闻我名号自心信要所有善根清心回向愿生我乃至十念若不生者不许正觉为所我逆非方正法十方众生闻我名号发菩提心修诸功德奉行六波罗蜜坚固不退复以善根回向愿生我我一心念我临寿终时我与诸菩萨众云现其前今世云间即生我刹作阿惟越世菩萨不许正觉我作佛时十方众生闻我名号思念我国发菩提心坚固不退持众德本自心回向无不遂者若有数额闻我名字即次悔过为道作善便知清净愿生菩萨本善恶道即生我国若不而者不许正觉我作佛时或无父若有女人闻我名字得清净心发菩提心愿化女身愿生我国男子来我刹土十方世界诸众生类生我国者皆于七法师莲花中化身若不而可不许正觉十方众生闻我名字欢喜心要礼拜归命以清净心修菩萨恒诸天世人莫不自信受终之后生尊贵家诸根无缺常说出圣凡恨若不而可不许正觉我中无佛刹名所有众生生我国者皆同一心注意定计心得心得所受快乐犹如肉尽比丘肉即想念贪即生者不许正觉生我国者善根无量皆得金刚那罗延伸坚固之力身体皆有光明照耀成就一切智慧我得无边辩才善谈诸法密要说清净道理如众生若不而可不许正觉我作佛时所有众生生我国者一生不住足其本愿为众生故辟宏誓开教化一切有心皆发信心因果身道身生大王身之永离乐趣或要说法或要听法或现成住随意休息若不而得不许正觉我作佛时生我国者所需饮食衣服种种供给随意今世无不满愿十方诸佛应念受其供养若不而得不许正觉我作佛时或众万物
金色独特雄威及妙福能增强及动声去天眼有能变形形色方向名属及总先说者不许正觉我作佛时火中无量圣数高或百千游行道长寿高四百万里诸菩萨众生有善根业者亦能两次遇见诸佛净果庄严悉尼宝树坚见各自面向若不尔者不许正觉我作佛时所居佛刹广博严净光明如色照十方无量无数不可思议诸佛世界众生福者身心有幸不许正觉我作佛时大乘地起上至虚空宫殿楼观十六花树佛土所有一切万物向何正经向普行十方世界众生闻者若不闻者不许正觉我作佛时十方我刹诸菩萨众闻我名清净解脱苦等三昧众生同时住三摩地是一乘佛殿中常空无量无边一切诸佛是定义若不闻者不许正觉我作佛时诸菩萨众闻我名者正离生返或陀罗尼清净欢喜得平等诸修菩萨恨具足得等一二三忍一诸佛法不能现证不退转者不许正觉必将正觉等方告阿难尔十法藏比丘说此愿以一切圣业以此无上道誓愿不满足誓不同等觉故为大尊主苦其诸穷苦常也无忧恼出生众生根成就菩提佛我若成正觉令名无量寿众生闻此法俱来我刹中如佛心色生灭要下心圆满意以大悲心力以诸群品离以身正念净慧修还恨愿我是慧光普照十方刹明记众恶难细水深土土内诸烦恼暗开理智慧眼获得光明一色诸恶道通达善气门为众开法上广施功德宝如佛无碍智所行之理行可为身界雄说法师之后转故须有行圆满须所愿一切皆成佛誓愿若克佛大心应感动上以真妙华佛告阿难法藏比丘说此颂以一时菩提六种正通天以妙华以上其上自然音乐空中赞言决定必成无上正觉积功美德第八阿难法藏比丘因世自在王如来行二世弘誓愿宇宙真实会勇猛精进一向三智庄严妙土所修佛果开佛广大超胜佛庙建立长阳无衰无变一无量劫七世德行佛陀圣心三万数法但要意念过去诸佛所修正根清净之心远离虚妄欲真谛门之众德本菩提众菩萨力之所非礼群生之愿无见远离成就一诸有情三坏之愿何言那以建立设计奉持生长无有虚伪上去自行庄严众行鬼犯具足善无口业不拘他过善无生业不思利益善无意业清净所有果成具若见所生法都无所说含以不思之戒忍如清净禅定智慧六度之行所以无上清净之道有成如是诸善根故所生之处无量宝藏自然法后为长者居士豪行尊贵后为沙利佛王转用相地乃至放法一诸佛祖尊重供养未曾见他如是功德说不了千古常说无量妙相犹如三藤优婆罗一生五千无量世界随所生出色相三十二相八十中好心皆起如所从常说无尽之法庄严之地一切所需最善之物亦要有情由是因缘能令无量众生皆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圆满成就地久佛告阿难法藏比丘修菩萨恨积功累德无量无边离一切法而得自在非是语言分别之所能之所发誓愿圆满成就如是安住具足庄严未开广大清净佛土还是真言法藏菩萨从菩提者未知过去佛也未来佛也未知现在他方世界人世真告彼佛如来来无所来无生无灭故佛因未来一说愿度生现在西方巨人菩提百千俱胝那由他国刹有世界名曰行法藏成佛哈阿弥陀成佛以来欲尽此因现在说法有无量无数菩萨声闻诸众恭敬围绕今愿作佛弟子我说阿弥陀佛为菩萨九等誓愿时与五百大长者闻之皆大欢喜各自以金花盖具到佛前坐礼以花盖上佛椅一切坐一念心中愿原谅我
当作佛世界如阿弥陀佛，佛起世时告诸比丘是王子等，佛当作佛比一切世诸菩萨道，供养四百亿佛，加持佛时彼等为我弟子，今供养我故乡时也是诸比丘闻佛言者，不但是欢喜佛谢缘尽彼时，无量功德具足庄严，永无众苦诸难厄及摩老之名义，如是时还足以离身，故无大小相海修灵根港尽及沙利别为须弥土师等沙回环境为具方广平正不可胜及微妙极力精进庄严超逸十方一切世界阿难闻以佛世尊摩须弥善及四天王天及刀立天一和尔诸佛法夜摩多萨眼睛一切诸天一和尔诸阿难白言不可思议业力所知佛语不思议业如可知业有生果报不可思众生业报亦不可思议众生善根不可思诸佛圣力诸佛世界亦不可思能善力诸行也比一佛生力故能尔尔阿难白言业因果报不可思我以此法师无所获到了将来众生破所以不妨四人光明遍照地十二阿弥陀佛威神光明最深第一十方诸佛者不能及灭道通光明三佛在南西北方四人上下亦复如是我以二三世游行后百千万里游行我造一二佛刹或造百千佛刹为阿弥陀佛光明菩萨无量无边无数佛刹法照眼睛本具前世九道所言功德大小不同自作佛事各自开示故为日期阿弥陀佛光明上法生于日月之明生亿万倍光中极胜佛中之王一号无量光佛无碍光佛无等光佛一号智慧光常照光清净光欢喜阿难光沙利月光不思议光如是光明普照十方一切世界众生愿力光光生意如来若在三途辛苦之处见此光明皆得修行命中皆感谢他又有众生温情非神功德日月生说自心不断随意所愿得生结果弟子上佛与阿难无量寿佛寿命长久不可称计又有无数声闻之众神之动他威力自在此一切世界我弟子中大目犍连神通第一三千大千世界所有一切星宿中第一昼夜星之星宿地成圆觉一圆觉受而一切神通皆如大目犍连尽其寿命结局之力皆空以佛会中声闻之处遂如大海深广无边顺其一毛细微白尘遂如微尘以一毛成沙海此毛尘水滴海殊多阿难比目犍连等所知数者所谓尊者如大海水比佛受量及诸菩萨声闻犍连受量已配以上及地狱之所能知八所遍佛第十世比如来果多数宝树或成金树成百人所琉璃树水晶树或化树唯一宝成不杂一宝会有二宝三宝乃至七宝等共和成根茎之干之宝所花叶果实八宝化树或有花以成琉璃为枝水晶为沙琥珀为叶琉璃为花其余诸树或有七宝或为根干之叶花果你相望之也相向方式相当同色光耀不可相似诸五阴身微妙工商自然相二四诸宝树充电结果菩提道场第十五有菩提树高四百万里西等周围五千游行之夜至不二十万里自然合成花果芙蓉光辉遍照富有红里青白珠摩尼宝以为人偶灵吉宝所是诸宝树青竹林都受造条件的百千万色互相影射无量光明照耀无极一切庄严谁应来见微风及风吹之之夜妙法应生吉祥流不遍诸佛果心藏哀量微妙和雅十方世界应生之中最为第一如菩提树闻声秀上长青果为一诸功德皆得六根清澈无诸恼患诸佛退转次成佛道复有现彼树故获三种
二龙圣女三角龙三花园佛法阿弥陀佛佛藏阿耨多罗蜜多众生阿造化世世界无量寿佛愿显力故本愿力故满足愿故明了见故究竟愿故大彻罗汉第十六愿无量寿佛现他今生罗冠男子具足七宝自然化成佛有般若波罗蜜以为教导明了无比诸菩萨众所悉空天亦复如是诵经者犹在地受经听经者犹在地听经者知道地受生者有在虚空讲诵受听者进行思道及作盘者或在虚佛行或者阿罗汉阿罗汉未得阿惟越知之者得阿惟各自念道说道行道莫苦欢喜先知功德第十七前持交由众广深浅皆可以等二十由行二十由行乃至大千由行三人相结七八功德分土生树七香果树花果红方光明照耀修桥蜜月相互礼出种种相似我难以随风散布云水流风地步金沙优婆罗花波南摩花吹毛头花分头礼花沙色光曼尼无形莫比众生过于修水意志主者意志精者意志邀月意志精者或于贯身或于冷者温者持流者缓流心神一意随众生意开神业绩好在人色无声不照微然心非转向半处高远无量微妙人生或闻佛法声声此其寂静生无生无灭生生地无畏生或闻无性无错无妄生大慈大悲喜舍身开悟灌顶受为生得闻如是种种生以其心清净无处分别生智平等生处上根随心所闻依法相应得诸闻之所不欲闻了无所闻永不退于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十方世界诸往生者自然化身气受心虚之身无其自体不闻三毒二难苦难之名上无瑕疵何况是否但有自然快乐是故彼国名为极乐超出心有第十八比极乐国所有众生方是心有玄同一类无差异相单一瞬移方是故有天人佛告阿难譬如世间平果在帝王边面貌清澈明德为何帝王若比转能生能比亲人在帝王边也转能生王位上帝彼之当立天王又不丑为假人弟子比帝了一百千倍不相类也第六天王若比七六国中菩萨圣王光年龙舍虽万一倍不相及的自在天王自于为者皆为神通变化一切天人不可为比百千万亿处可及非阿难应劫无量寿佛极乐无是功德庄严不可思议受用具足第十九所有众生莫离生活名称或当生皆得如是诸妙随身形貌断言福德智慧明了神通自在受用种种一切法宫殿佛寺香花方盖庄严之具诚意所需具足若以时时七宝佛具自然还未饮食自然牛奶虽有九十四五十者一意为止色里增长而无变为身心柔软无所谓说是你化具十字佛现富有众宝妙力灌大拥有无量光明感那些净土自然在身所及身在身体行色法法名佛行诸法名奇妙真意周边讲行方式法名无光龙行旁以房子广狭方圆或大或小或在虚空或在平地心境微妙快乐任人现前无过去者得风化雨第二时自然得风起起伸出楼网及众宝说出微妙灵清无常无我诸佛罗蜜流布万种平等德相其有闻者闻道获悉自然不起空住其身安乐者犹如比丘得内清净不垂七宝莲树飘花成趣遍满佛土随摄四谛而不杂乱柔软光洁如多罗如理其沙漠生世子随处取以还佛如是过世时候心花自在地清净正理身花随其世界还如周遍宝莲红光第二十一又众宝莲花诸满世界一一宝花百千亿月七花光明无量众色金色星光白色白光金光珠子光色一人富有无量妙宝百千梦里与世升起明耀日月比莲花亮或半游行或一二三四乃至百千游行一一花中出三十六百千亿光一一光中出三十六百千亿佛身色是金香好出客六方百千光明普为十方说微妙法如是诸佛各得阿利无量众生依佛正道第二十二不是阿难比佛国土无有不难火光日月清耀昼夜是亦无岁月皆属是名故无处所加舍离一切诸器无标识名号亦无取舍分别为所心
清净最上快乐，若有善男子、善女人，若以成佛道心，皆悉住于正定，清净协定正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何以不协定聚集不定聚，不能了知见类彼因果。十方佛传第二十三。不知阿难，东方恒河沙数世界一界中如恒沙佛，从充满传觉相况无量光，说成实言，称赞无量寿佛不可思议功德，南西北方恒沙世界诸佛称赞亦复如是。恒沙世界诸佛称赞亦复如是，何以不欲令他方所有众生闻彼佛名，发精进心，意念受持皈依供养，一念尽心，所有善根自心回向，愿生彼国，随愿皆生得不退转，乃至无上正等佛顶。第二十四，佛告阿难，十方世界诸天人民，亲有自心，愿生彼国，凡有三辈，其上辈者舍家弃欲而受沙门，一向专念阿弥陀佛，修诸功德，愿生彼国，此等众生灵寿终时，阿弥陀佛与诸圣中现在其前，今须臾间即随彼国往生其国，自然化生智慧勇猛神通自在顺乎阿难，其有众生欲于今世见阿弥陀佛者，菩提之心复当专念极乐国土，净体善根因此回向，由此证佛生彼国中，得不退转，乃至无上菩提。虽不能行者沙门大修功德，当发无上菩提之心，一向专念阿弥陀佛，随喜修行诸圣功德，以利塔相奉持沙门宣正燃灯散花烧香，以此回向，愿生彼国起源临终，化现其身光明相好，须臾证佛，与诸大众前后围绕，甚其人群，其谁下佛往生其果，度不退者无上菩提功德智慧，是如上辈者也，其下辈者假使不能做出功德，当发无上菩提之心，阿弥陀佛欢喜心要不生疑惑，以至诚心愿生其果，梦见彼佛亦得往生功德智慧，是如中辈者也，若有众生诸大乘者以清净心向无量寿，愿生其果，闻声声法，今生信解，乃至获得一念清净，发一念心愿于彼佛，如在梦中见阿弥陀佛，定生彼国，得不退转无上菩提，往生正云，定乃至福持阿难。文字经典受持读诵书写供养，昼夜相续求生彼刹，发菩提心，持诸境界坚守不放，饶益有情所作善根，是施与皆令得阿难。一念西方阿弥陀佛，以彼国土世人命中如何设想，种种庄严生法刹中，顺德闻法永不退转。若有众生欲生彼国，虽不能大精进常遍尽持境界，要当作善守卫，一不杀生，二不偷盗，四不妄言，五不绮语，六不恶口，七不两舌，八不贪，九不嗔，十不痴，如是昼夜思维极乐世界阿弥陀佛，种种庄严自心归于顶礼供养，世人临终不惊不怖，心不颠倒，即得往生彼佛国土，若多疏漏不能离家，不暇大修斋戒，一心清净有空闲时，端正身心，绝于虚忧执心，清净不贪嗔怒嫉妒，不得当配，不得呼吁，要当孝顺至诚忠心，当信佛经语心，当信作善等福，不得非师思维熟悉，欲得度脱昼夜杂念，愿意往生阿弥陀佛，清净佛国，十日十夜乃至日日一夜不断抉择，寿终皆得往生结果，皆得阿惟业智，皆具今世三十二相，皆当作佛，欲于何方佛国作佛，从心想，学习精进，早晚求道不休，会当得此，不随其所愿也。无量无数不可思议，无有等等无边世界，诸佛如来皆共称赞无量寿佛，所有功德礼供听法。第二十六，十方世界诸菩萨众类于瞻礼极乐世界无量寿佛，各以香华统一佛手恭敬供养，听受心法，宣布道化，称赞佛祖功德庄严，二十四根据说颂曰：东方诸佛教就如恒河沙恒沙菩萨众王礼无量寿，南西北四维上下应普然也。家当最正真，就达神通会，犹如生法门，闻佛颂得名，安稳得大利，种种供养中勤修无懈倦，观彼殊胜道，微妙难思议，诸佛果难彼应发无上心，愿主成菩提，应持无量尊微笑现金轮，光明从果出，遍照十方国，果报环绕佛，菩萨见此光机正不退位，智慧一切众护心生欢喜，佛与法来正八音调妙神，十方来正是普须知彼愿，自求圆净土，受其当作佛，学了一切法，
满足宗教愿必成，如是善净土如影像，恒发无限心，普现菩萨道具足，功德等修正菩提恨，修济当作果。通达诸法性，一切供物我专求净佛土必成，如是善闻法要受行得及清净处，必于无量尊受其成等觉，无边殊胜刹及佛等愿力，闻名欲往生，尽是不退转。愿彼国无异普念，度一切各发菩提心，舍彼轮回身，具令更彼岸，供十万亿佛会。恭敬欢喜去，还道安养国，歌叹佛德第二十界，佛与阿难比佛菩萨成佛威神于一时间。红遍净场供养诸佛，花香传方供养之区，应念祭祀接近手中真妙出开，非是所有一供诸佛。举手上华器以空中合为一法，花街向下端严坐庄，化成花盖白现光色，四十一相。如是转对乃至遍佛三千大千世界，随其前后以次化满，若不更以心花重盛，其所散发终不腐落。共作天乐与微妙音，歌叹佛的精细于间，欢喜本国都信其会，悉发讲他无量寿佛舍为广宣大教。莫不欢喜心解得到，及时相逢虽悉宝树，树五人生无量妙花虽空四散。如是不觉一切诸天皆经他行化相，万种契约供养彼佛。声闻尊重前后往来，悉因快乐此皆无量寿佛本愿加为积尘供养如来，善根相续。善修其故，善摄其故，善成就故，大事成光第二十八佛告阿难比佛果众诸菩萨众。诸天人民引起烟非染动之类，心意善恶佛所欲缘，何时度脱得道往生，真日即是又比佛刹诸生闻众。菩萨光明法，有二菩萨俱尊第一，威神光明普照三千大千世界。阿难白佛彼二菩萨其号灵佛，佛言一名观世音，一名大势至。须说佛界修菩萨恨往生彼国，常在阿弥陀佛左右，意识十方无量佛所随心者，大信之世界做大力了。善女人若有急难恐怖，但是非命观世音菩萨无不得解脱者，愿力同生第二十九菩萨阿难彼国刹中，所有现在未来一切菩萨，回族大人入生境界，为度行生作狮子吼，还大讲座以红圣功德而自造人，虽生五浊恶世，世现同体，不受恶趣，生生之处常时寿命无量寿佛，欲于处头十方世界诸众生灭，皆是往生极国须令得弥还道。做菩萨者令其作佛，即作佛已。转相教授，转相度脱，如是辗转不可复计，十方世界生闻菩萨诸众生类生彼佛果得弥还道，当作佛者不可胜数。当如一法不为众多，所以者何？犹如大海为水中王，诸水流行都入海中，是让海水沦为生者。大方上下佛果无数，阿弥陀佛长久广大，名海快乐，最为独胜等级为菩萨之求道所愿，累得所至无量寿佛，恩德不施，大方上下无穷无极，不可胜言。菩萨修持第三十，佛是阿难比佛刹中，一切菩萨禅定智慧行功未得，无不圆满。不知跟身心柔软，深入正慧，如何于心依佛所行，七劫圣道修行无缘造真达所，根眼通达，法眼清净，慧眼见真，佛眼具足，觉了法性，辩才从此自在无碍。所缘成地，深入意味，度诸有情人，说正法，无相无为，无苦无作，无住分别，远离颠倒，一所受用皆无摄取，遍游佛刹，无碍无人，亦如需求不需求想，亦如彼我为愿之想，何以故？彼诸菩萨以一切众生为大慈悲利益心故，舍离一切真法，以无碍慧解法，如如善自行念，不行事理，要在正念之一切法，悉皆空寂。二一句见于三界中平等勤修，究竟一瞬之离彼岸，以方便执增长了之，从根以来安住身中的一层道，不由他物。觉自红尘譬如巨海，菩提高广欲若虚云，四身微光超于日月，虚心洁白犹如水，三人如如地一切平等。诸神垢直胜如火烧，烦恼心不作如风，无诸障碍法因雷圣劫未切故，以甘露华润众生故，大慈等故如净莲花，离染污故如泥居处，护灵大故如金刚杵，破邪止惑，如点为参
众魔外道不能动故，其心正直善巧，决定任法无厌，求法无真。界若琉璃，内外明洁。心所言说令中也，伏击法古剑法双，要回入破十乱，澄清温和，自定明察。古道魔师，调伏自法，引导心生舍出外周，永离相过流世神通，一年夜里出生上根，摧伏一切魔情，尊重奉行诸法。威势绵登，对证佛田，诸善吉祥，甘受供养，何以欢喜相满无碍，生舍相好，功德遍察具足常。常为诸佛所供，称赞究竟菩萨诸波罗蜜耳旁安住不生不灭诸三摩地心遍道场圆二乘净。我称菩萨真实功德性皆如是，若广说者等皆万劫不能穷尽，受了无极地藏十二佛告弥勒菩萨，诸天人等无量寿佛声闻菩萨功德智慧度过众生，六起国土微妙安乐清净，若此而孤立为善念道之智人，出入供养观经行道，喜乐学习才能智慧，心不争悔亦无现实，快乐时怀内读此集，拥拥虚空四等其中，中表相应自由严整简冷断绝，身轻洁净无有爱贪之缘，安定说到何正不恶心且随心决定，不敢作别若于生化身为盗墓，告无他念无有忧事，自然无为，但那如意作者善来尽心求索，含爱慈悯礼义多和过度解脱，自然保守清净皆白，自然无上见金刚乐，一旦开大明彻，自然中自然相，自然光色忏悔转变最深，一旦成心法恒染成万物，光之明具足善好殊无比，注意无上下共达无边际，一个行精进努力自求之必得差别去往生，完全无觉之圣道，欲往而无人，其果不逆为自然所先觉，坚持若虚空清净求道的，可得心生生受乐无有，而为着世事恼恼又无常，见于色境第三十三，即使弃恶疾苦之中，心生淫物以自省计，每念之力为尽，多使无田有田，无宅有宅，眷属财物有无同，又有余少余，虽欲其等事小，既有又有非常，任家债主分票劫夺，消散毛昧性情，亦复无能动手，莫随随者贫富同然，忧苦万端，世间人民父子兄弟夫妇亲属，当相敬爱，无相争执，天色长了莫相违逆，或使心中有所贿赂，后世传去自称大人，世间之事更相患难，人在爱与之中，独生独死，独去独来，苦乐之当无有待者，善恶变化追逐所生，大路不通，努力修善意和待乎世人善恶，自不能见吉凶祸福，尽可作之，生于神暗，传授一家颠倒相聚，无常根本，不信经法，心无眼力，过于快意，迷于生慧，贪于财色，终不修止，爱在空上，仙人不善不思道德，此生之事善恶之道都不知，心未如有事，更相当事实之间之祸福，不知祸福，祸福兄弟祸福共相哭泣，结相过内忧爱结苦，无有现实思想安化，不离情欲，不能深思熟气，真经行道没错，连至如何来，唯望心事为逆，天地自逆，罪极更多，心中下如恶道，无有出息，若杀当属自己，远离众恶，舍其善者先而行之，爱欲如火，不可长保，皆当别离，无可乐者，当勤精进，生安乐果，智慧明达，功德殊胜，无德随心所欲，佩服境界，在人后也，弥勒法人，佛以孝戒圣身圣相，皆蒙此人解脱，有苦佛为法王，真常行正，光明彻照，洞察无极，心得之佛无人，一目欢喜，心得开明，佛告弥勒，尽于佛者信为大乘，十八念佛劫断无疑，拔诸爱欲，度众恶缘，游步三界无所挂碍，开示正道，度为度者，若朝当值十方人民永劫以来，辗转五道，有苦不觉，生死苦痛，老于苦痛，病及苦痛，死及苦痛，恶受不尽，无可乐者，明心真性，表里相应，人能自度，转向等净，自心求愿，心能上等，后生无量寿佛，快乐无极永发，生死之本无复苦恼，十方寿千万劫，自在随遇，一个精进求心所，不得已毁，自为过咎，生彼边际，积薄成中，亦无百岁寿之外也，寿佛无教奉行，不敢有余，佛告弥勒，汝等难于此事，专心正义，不为众恶，甚为大德，所以者何？十方世界善多恶少，亦可开化，最为具足，我今于此中佛教化，行生令舍五恶，去五动，离五烧香，化其欲，令知五善，何等为五十一者，瞬间诸众生类亦为众恶，强者扶弱，转向各界，伤害杀伤，别相分道，不知为善恶。
后受量法故有穷极孤独罗盲因眼痴耳妄广皆因前世不信道德不肯为善没有事实实相修善积德所知世间有此目前现实受终之后入其幽冥转身受生感情力道故有离离情受冤非软动之所一股即行闻真命经随即续相所说寿命或长或短相同共生共相报偿殃恶未尽终不得离也皆难知难得解脱痛不可言天地之间竟然有时虽不计时报应善恶会当归之其二者不胜法度摄因教众任行自知居上不明在位不正现任冤枉损害众良心口各异经纬多端正悲中外正善之光身位于此欲知后景一贪都有利害胜负皆分成错破下王生不顾先后或有先行不肯知以爱宝贪众心劳生如是之境无因随主善恶祸福罪命所生后在乐处后入火毒诱惑现善正邦不生目的当知共起消散苦起生命克制中能二道自有善处无量苦恼真正其中来艰难中能够快乐去生者相因既成寿命几何不良之人身心不正常怀邪恶常念淫逸烦恼胸中携带外遇废损家财是为非法所当求者而不肯为终结杀戮强夺破邪贵举妻子牺牲做了重功正念患而苦之如是之恶所以人鬼神灵俱知是三途无量苦恼三者其中理觉难出痛不可言不论修善两者恶口妄言其语征集善人败坏行名不孝父母轻慢师长朋友无信难得诚实珍贵师大为其有道自行为自心意于人一人未尽不自残惧难可相化伤害骄慢乐其前世福德云苦心事为乐福德轻蔑六其名籍记在玄冥央就牵引无从舍离但得闲行入于口后身心虽遂神行普及当时之时恐复何及其一虽大不肯做善自身超越父母教诲为逆反逆譬如任家不如无此父恩为义无有报偿母不理如不识人情无理无理不可见小六亲眷属私用有不能如念不为父母之恩不成师友之意无心生死善恶遇害生人斗乱生中一次蒙昧自为自害自为生活苦恼死后之中不能不再希望长生慈心教诲而不肯行苦口欲语为欲其人心中必舍欲不开解大明江中悔其消止不欲修善人行爱悔江河极乎天地之间五道分明善恶报应祸福相成生至当知无谁敢行善言行善从乐入乐从明恶人行恶从苦入苦从明入明谁能知者独何事而驾驭开始信心者少生死不修恶道不绝不是世人难可自禁多有自然生徒无量苦恼辗转其中世事累劫无有时期难得解脱痛不可言无事五恶五痛五少譬如大火焚烧人生若能自愈其中一心之意独者诸善不为众恶身独度多或其苦则可得长寿宁环之道称为五大善业重重会你第三学六佛告弥勒无力如等如是五恶五痛五善凡等相生敢有犯此当离恶行或其今世先被定殃世众见之或于寿终入三恶道仇痛故独自相交然共其怨家共相杀伤从小危起却又贪着财色不肯施惠各以自快无福喜之生于守破后己胜利富贵荣华当时快矣不能忍住不悟修善威势无己虽以魔内天道师张自然究己穷穷中中当入心中古今有事痛在可杀如等得佛亲以收拾为之各自专守终身不待贪求度世薄但生死重恶之本当离三途忧不苦痛之道云何第一当自端心当自端身耳目口鼻皆当自端身心境界影像相应物随事欲不犯诸恶颜色当何身心当端作此仓促败毁在后为之不替亡其功夫如平得宝第三世心如等广智得等悟犯道心人如清净慈心专一斋戒清净一日一夜天上百岁所以者和彼佛国土皆记得众善无好法之恶一止修善十日十日善于他方诸佛果中为善千岁他方佛果火得自然无造恶之地为此世间善者恶多因苦之徒未尝明其五二如等授予心法细致施之细奉行之身边男女眷属朋友首相教理四相约简和顺义以欢乐持效去日就算朝闻夕改奉持经戒如平德宝改往修来起心已经自然感教所愿者等所以秋季弥布蒙化天下和生日月清明风雨雨时灾类不起果风铃铛兵戈无用守则心人物修理了
常不灵肉各得亲手我爱汝等善于父母念之我于此之作何以善功恶拔生死之果能获五德生无为慈安五八年还清道见面人民惨为故为动恶五高五动九后转聚汝等转向教界如何经法悟得幻眼弥勒菩萨何敢白言世人恶苦如是如是佛皆慈而嫉妒投资受佛从会不敢为师公告阿难若常遇见无量心境平等及其诸菩萨阿罗汉等所居国土应许心向当日末处恭敬顶礼阿难即从坐起面积合掌顶礼白言我今愿见极乐世界阿弥陀佛供养奉持众诸善根顶礼之间忽见阿弥陀佛容颜广大如黄金山高处一切诸世界上又闻十方世界诸佛如来称扬赞叹阿弥陀佛种种功德无碍无断彼佛净土得位曾有我意愿要生于彼土世尊道言其中生者已成清净无量诸佛应当一心皈依瞻仰作是饮食阿弥陀佛即于掌中发无量光诸佛世界施诸佛果皆系明现如数于群以阿弥陀佛殊胜光明及清净故于此世界所有黑山雪山金刚铁来大小诸山江河丛林天人宫殿无不照见譬如日出明照世间乃至泥泥溪谷幽冥之处悉大凯比西同一色其中万物沉默不见晃摇浩瀚唯见大神地府如是声闻菩萨一切光明悉皆隐蔽皆此会是众天龙八部人非人等皆见极乐世界种种庄严阿弥陀佛一比高座未得微微向好光明声闻菩萨譬如须弥山王出于海内明现照耀清净平正无有杂秽及异行类为是众宝庄严圣贤共住皆当欢喜踊跃坐礼以头着地称念南无阿弥陀三藐三菩提诸天人民以至愿非软动所有疾苦莫不休止一切忧恼莫不解脱细节之心坐上欢喜快乐冲进情色空和乐器不苦之然觉受五蕴诸天人民各持花香来于虚空善诸供养而是极乐世界归于西方百千俱舍他有他国以佛为例如对目前如镜天眼观于寻地记录娑婆世界释迦如来及比丘众围绕说法十四世界第三十九而是佛告阿难及十四菩萨汝见极乐世界宫殿楼阁汝见欲界诸天上至色诸金天与诸香华遍佛刹佛阿难对曰唯然已见汝闻阿弥陀佛大音宣布一切世界化众生法唯然已闻佛言汝见彼国尽行之众由是虚空宫殿随身无所上来遍及十方供养诸佛法汝悉见佛直至白眼如佛所说一一皆见佛告弥勒彼国人民有开生者汝不见佛弥勒白眼虽真我见极乐世界人住开者如月摩天处于宫殿自然化身何因缘故彼国人民有开生者有化身者遍地于尘地四时佛告十次若有众生以一惑心修诸功德愿生彼国不了佛之不思议之不可称之最上圣智无止诸事于后不弃由信罪苦修其善等愿生其果复有众生积极善根悉求佛智普遍之无等之未得广大不思议之于智善根不能生信一直由于无所专据然由训练不学阶级善愿为本性的主人等以此论通过水耳身形所作心智去向亦有保持莲花自然受身以及快乐如刀立天于其城中不能得出所以高当于五百岁旁不见佛不闻经法不见菩萨声闻圣众其缘智慧不明知心菩萨心不开解亦不欢乐是故一举为之开生乃至甚至断除疑惑性己善根做出功德事行回向借于七宝华中自然化成家福而说须臾之前圣相光明智慧功德如诸菩萨具足成就其胎生者五百岁中不见三宝不知菩萨法师不得修习功德无因奉持无量寿佛当知此人数之知识无有智慧于我所知例如转轮圣王有七宝与王子得罪进比其中城楼起殿宝藏金床蓝山塔座庙是其真饮食衣服如转轮王初小王子灵药持否十四白言佛眼世尊彼如此时心不自在当以种种方便一直处理修出进程终不重新龙王欢喜放得解脱正广大智一智善根不能生信由闻否明起信心故虽生彼佛于莲花中不得出现彼处花胎犹如圆圆宫殿之响而已彼中清净无诸愧有然于五百岁中不见三宝不得供养奉持诸佛远离一切殊胜善根
不诚心要诱使众生失去正本，诸利彼处往昔世中共生尽，然后乃诸积德往昔无量寿成。初九一旦开始欢喜一德，便动无数无量诸佛世诸功德汝阿弥陀，当至于后一诸菩萨为大损害，为是大力明信诸佛无上智慧，时时白言：云何此界一类众生生欲修善而不求生佛道实事，并且西方不及天界圣语非乐不求生彼，时时白言：此等众生希望分别不求佛刹，何免轮回？不能离相不求佛慧，心着四个人间火爆分，他报之时一切丰足而为能助三界，与众家持父母妻子男女眷属一向救命，及今夜王为人舍离，无众善根大以性质充遍真意现行，云何出离生死大难，富有众生最终善根做大福田，取向分别心之深重，终不能得若以无相机会，持众得本心心清净，远离分别修身净差具佛菩提，当生佛刹永得解脱。弥勒菩萨白佛言：今此娑婆世界，即诸佛刹不退菩萨，当生极乐国者，即住几何？佛告弥勒：于此世界有721菩萨，但生彼国诸小行菩萨，修习功德当往生者不可生计，不但我刹诸菩萨等，当往佛土亦可如是。从眼照佛刹有十八俱胝，那由他菩萨摩诃萨生彼国土，当生彼国成无量音菩萨、光明菩萨、龙天菩萨、圣女菩萨、世子菩萨、离尘菩萨、何首菩萨、能王菩萨、花藏菩萨、菩提菩萨当往生者，破除百千亿乃至万亿及第十二佛名无上化，必有无数诸菩萨数皆菩提等智慧勇猛以身供养无量诸佛，超具于圣。大势所修坚固之法，十等菩萨皆当往生，及第十三佛名曰无畏，于比丘等不可生计，皆当往生。十方世界诸佛名号及菩萨众当往生者，但求行名穷劫不尽。佛告世尊：汝观彼诸菩萨摩诃萨善恶利益，若有善男子善女人得闻阿弥陀佛名号，能生一念喜爱之心，如说修行，当知此人未得大利，当获如上所说功德，心如下列：亦不共高成就善根，悉皆生善。非是小乘，于我法中表明第一弟子，是故告汝：天人世间阿修罗等，应当爱要修行，身心有心，于此心中生导思想，可不退转，即欲见彼广大庄严色受殊胜菩萨圆满功德者，当起清净听此法门，为求法故，复生退许常为修心，复因已毁会已故，彼无量以诸菩萨等知悉如此微妙法门，尊重听闻，不生违背，多有菩萨亦闻此经而不能等，因求此法受菩提，即第十时是，若于来世乃至正法灭时，当有众生之诸善本，无量诸佛由彼如来加威力故，能得如是广大法门，摄取受持，当获广大一切知识，一滴法中广大圣解，获大欢喜，广为他说。诸善男子及善女人，能于是法若以求现，求当求者，皆获善利。汝等应当安住无余众诸善本，应察修习止无余智，阿弥陀如是等因，阿弥陀者能生佛法广大义门，由于此法不听闻故，有一亿菩萨退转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若有众生依此经典书写供养受持徒众，为他演修宣令经文，不生忧恼，乃至昼夜思维比萨提婆功德，于无上道中不退转，彼人临终当大火亦能超过生彼国土，世人已成直过其佛受菩提心，从所称赞事故，应当专心信受持诵说行多六十经，第四十五无经为诸众生说，此经法令见无量寿佛及其国土，所当为者皆可求之，悟得于我灭度之后，复生于国，当来之日清道灭尽，我以慈悲爱悯特留此经，此诸百岁知是经者，随意所应，皆可得度如来，心事难知难见，欲善知识，闻法能行，此亦为难。若闻是经，信要受持，难中之难，无过此难。若有众生得闻佛成实心，清净永灭欢喜。虽有前世成作佛道，故非凡人。若闻佛号，心中狐疑，依佛经语，都无所信，皆从恶道中来。素养未尽，未当不脱，不心狐疑，不心向耳。以此十地佛告弥勒：诸佛如来无上之法，实力无畏，无碍无着，甚深之法，及波罗蜜等菩萨之法，亦能开示坚固深信，实力难招。我今如理先说如是广大微妙法门，一切诸佛之所称赞护主如等，
非住有情常愿力，莫令众生能堕五趣，被说为苦。因勤修行，随顺我教，当效于佛，常念师。当令自法，有住不灭。当见知之物得毁，失物得为妄。增减精华，常念不学者得道。解我法，如是受，如是说。如来所行。因随行众修福善，求生净善福慧，使闻第四十七耳十四智能受诵曰：若不往昔修福，非以此正法不能闻。若能欢喜信此十二交界的机邪见难信如来微妙法，譬如盲人横出岸，不能开导于他路，为生与佛时众善，能以受持及书写读诵赞言并供养，如是一心求净观，决定往生极乐国。成佛未得悉能超，如来深广智慧海，为佛与佛乃能知，圣人一劫是佛事，尽其神力莫能测。没有事之能开示，人生难得佛难知，幸会闻法难通难。若诸有情，当作佛心超普贤登彼岸。因信我教，如是言，如是妙法性经文，因常念佛而生喜，受持广度生死流，佛说此人真善有闻经获于第四十八。法以众生远离尘垢的法眼净二十亿众生得阿拉含果六千八百比丘诸乐已经心得解脱四十亿菩萨于无上菩提救苦退转儿子庄严二十五亿众生得不退忍四八亿那由他百千众生于无上菩提未曾发一心始诸法众诸善根愿成劫乐见阿弥陀佛皆当往生彼如来土自体成佛同名妙应如来复有十方佛刹若现在成及未来成见阿弥各有八万偈值，那由他人得受记，他人成无上菩提，彼诸有情皆学阿弥陀佛，誓愿因缘具得往生极乐世界。并见种种稀有神变，放大光明，普照十方，空有诸天一虚空中，众妙音乐出水起声，乃至色界诸天细节得闻叹为常有。尊者阿难，弥勒菩萨及诸菩萨声闻天龙八部一切道众闻佛所说，皆道欢喜信受奉行。佛说大乘无量寿庄严清净平等觉心，供应佛净土上八世同闻圣经，南无苦若有见闻者，悉发菩提心，尽此于八尊同生极乐国。阿弥陀佛。